你是否经历过那种毁灭性的感觉，确切地获得了你想要的东西、晋升、关系、欲望的对象，仅仅为了在几天后感到同样的空虚腐蚀你的胸膛？你被制约了，从出生开始去相信一个残酷的谎言，幸福是一个最终目的地，是地平线上一个叫做某一天的固定点。你在多巴胺的跑步机上奔跑，精疲力竭且焦虑不安，相信如果你跑得再快一点，最终就会获得平静。但是终点线从未到来。这种不断的追求不仅仅是累人的，它是一种精神奴役的形式，耗尽你的生命能量，并让你永远不满足。你感觉生命正从你的指缝间流逝，因为你在等待完美的时刻开始真正的生活，但那个时刻永远不会自行实现。察觉你今天的情绪稳定性是多么脆弱，一个粗鲁的评论毁了你的早晨，交通毁了你的晚上，而陌生人的意见决定了你的价值。你生活在一个混乱的反应状态中，将你内心平静的控制权交给了任何出现的外部环境。你就像风中的一片枯叶，被猛烈地吹向世界决定的任何方向，没有根，没有重量，也没有防御。这种内部的无组织产生了一种永远不会消失的背景焦虑，一种持续的噪音阻止你享受当下。你混淆了瞬间的快乐与真正的满足，而这种混淆是你所有痛苦的源头。你正试图用物质和外部验证来填补精神的深渊，这是一个在这一策略被尝试之前就在所有人身上失败了的策略。这个视频的承诺是现在就将你从这个陷阱中释放出来，不是用空洞的激励建议，而是通过对你感知的彻底重新设计。幸福不是你偶然发现的东西，它是你用意图、纪律和智慧锻造的东西。古代的大师们知道一些我们已经忘记的事情，真正的快乐是一个没有任何外部事物可以推倒的内部堡垒。今天我将教给你5把万能钥匙，5个不可协商的原则，他们将把你的思想从一个开放且脆弱的帐篷转变为一个不可动摇的城堡。如果你应用这些实践，你将不再是一个短暂快乐的猎人，而成为你自己灵魂的建筑师。通往对自己绝对主权的旅程正好从现在开始。在我们建立你内在城堡的墙壁之前，我需要知道是谁在这段旅程中与我并肩行进。现在就订阅频道，以确保你不会错过这个心理训练的任何阶段，并且作为你出席和真正承诺的第一个行动，在下面评论你正在从哪个城市观看这个视频，把这个简单的评论变成一个地理标记，地图上那个旧版本的你停止指挥，而你决定接管控制权的确切地点。你感觉到的这种疲惫的答案不在又一本现代自助书籍中，而在一种2000多年前开发和测试的心灵技术中，斯多葛主义。我不希望你把它看作一种遥远的学术哲学或博物馆里尘封的理论，而是把它看作一个专门为危机和不确定时期设计的高性能操作系统。我们今天要在你脑中安装的是防御混乱的协议，是将你的情绪脆弱性转化为战略坚定性的实用工具。当大多数人在自动驾驶仪上操作，盲目且失控地对每一个外部刺激做出反应时，斯多葛主义是一本被遗忘的说明书，允许你以绝对的权威接管操纵感。它提供了一个逻辑且无情的结构来处理痛苦和欲望，确保你的内心平静不再是一个可协商的项目，而是一个不可动摇的常数。无论窗外可能正在摧毁一切的暴风雨有多么猛烈，巨大的秘密改变你感知中绝对一切的重新框架，是彻底改变你对幸福的幼稚定义。你被大众文化教导去追求享乐主义，那种被动的上瘾的感官快乐，它从外向内而来，并在眨眼间消失，留下苦涩的味道。我们将在这里一起追求的是尤代莫尼亚，那个古老而稳健的人类繁荣和内在主权的概念，它不依赖于运气或偶然。幸福在这种新的外科手术般的视角下，不再是关于一直感觉良好，而是从根本上变成关于在任何巨大的压力下运作良好。这是保持理智、道德、卓越和头脑清晰的能力，把自己转变成一个在哪怕周围所有人都在绝望和完全混乱中崩溃时，也能不从最终奖品中，而是从保持站立、尊严和正直的能力本身中找到深刻满足的人。为了锚定这个真理并赋予我们要建立的东西以分量，
我们求助于艾比克泰德，那个克服了身体枷锁，成为历史上最伟大的心灵大师之一的奴隶。他教导了我们那个有能力瞬间释放你灵魂的根本区别。困扰我们的不是事物本身，而是我们对事物的看法。理解这在你的日常生活中的绝对严重性和解放性。世界本身没有能力在情感上伤害你，只有你的判断和你对世界发自内心的反应拥有这种破坏性的能力。通过采取这种指挥姿态，你不再是环境的被动受害者，而成为现实解释的绝对主人。从现在起，没有任何东西可以在没有你明确许可的情况下进入你的头脑。你是大门唯一的守卫，而通往这种至高自由的万能钥匙，从我们要现在揭示的第一个实践开始。解锁你内在城堡的第一把钥匙，要求你摧毁你直到今天以此建立生活的那种腐烂的基础，对享乐主义的追求。我们大多数人在一种错误的信念下操作，即幸福是愉快感觉的积累，食物的味道，奢侈的舒适，赞美的心快。你像一个瘾君子一样度过日子，从一剂多巴胺跑到另一剂，对无聊或不适感到恐惧。这种追求是一个生物陷阱，旨在让你不知足，总是想要更多，从不对你拥有的感到满意。只要你将幸福定义为感觉良好，你就是任何能给你或夺走那种感觉的事物的奴隶。这是一种脆弱的、依赖的，且最终是令人精疲力竭的存在。因为快乐本质上是短暂的，一旦消失就会留下真空。这里的内部冲突是残酷的，因为你的生物学和消费社会在大声呼喊着相反的东西。你周围的一切都被设计来兜售你需要东西才能完整的观念。当你试图为了一个更大的目标而拒绝一个立即快乐的冲动时，你会感到一种身体上的阻力。你的理性头脑知道过度是有害的，但你的内在动物现在就想要奖励。这场内部内战是你焦虑的源头。你相信如果你不满足这些欲望，你就会错过生活中最好的东西。但斯多葛的真理是，这种追逐正是阻止你生活的东西。你正在用你的主权交换片刻满足的面包屑，这总是紧接着转变为内疚或空虚。想象一个试图用水填满一个破罐子的人的隐喻，这个人就是追求享乐主义的你。无论你往自己里面倒入多少成功、金钱或快乐，一切都会通过你需要验证和恐惧的漏洞流走。你永远不会感到满，因为容器是坏的。另一方面，尤代莫尼亚不是关于你放入的水，而是关于修补罐子。这是密封你性格裂缝的过程，成为一个坚固且完整的结构。当罐子被修好时，它毫不费力地保留内容。幸福不再是你在外面猎取的东西，而变成你内在是谁的自然结果。转向尤代莫尼亚意味着追求人类的卓越，而不是娱乐。这是早上醒来，不问今天什么会给我快乐，而是问今天我如何能发挥我最好的版本。这是在做得好的工作中，在面对一个白痴时表现出的耐心，在说谎更容易时说真话的勇气中找到满足。这种形式的幸福是稳健的，它不依赖于天气、经济或你伴侣的心情，它是内部产生的，就像一个生产自己能量的引擎。你不再是一个快乐的消费者，而成为卓越的生产者，而这是没有人能从你那里夺走的唯一自由形式。通过拥抱这种重新定义，你获得了一种无声的超能力，自给自足。你可以享受一顿美味的晚餐或一句赞美，但你不需要它们来感觉良好。如果它们明天消失，你保持完好无损，因为你的价值源泉未被触及。你开始不再带着嫉妒，而是带着同情看着那些为享乐主义而活的人，视他们为残忍且多变的主人的奴隶。然而，你只服务于你自己的理性和你的原则。这是我们将建立你城堡其余部分的基础。没有这种视角的根本改变，没有任何技巧或心理把戏会起作用，因为你仍然会试图填补一个无底深渊。带着幸福是一种责任，而不是一种感觉的绝对确定性。来结束第一点，通过停止追逐心快，你矛盾地找到了你如此寻求的平静。安宁不在情绪过山车的顶端，而在被接受和耕耘的现实的坚实地面上。你现在明白，运作良好无限优于感觉良好。你的任务不是寻求掌声，而是确保你在生活舞台上的表演是无可挑剔的，无论是否有观众。你是你自己满足感的法官、陪审团和建筑师。
第二把钥匙是斯多葛武库中最强大的武器——控制的二分法。艾比克泰德通过将宇宙分为两个简单的类别，交给了我们理智的最终地图，取决于我们的和不取决于我们的。这看起来很明显，但你在生活中忽视了这个边界，投入成吨的情感能量，试图操纵超出你范围的结果。你对交通感到恼火，对经济感到绝望，对别人的意见感到痛苦。每次你希望在你控制之外的事情与它的现状不同时，你就在自愿选择受苦。你正在将你城堡的钥匙交给混乱，允许外部因素决定你的内心平静。内部冲突出现是因为你的自我是个控制狂，他错误地相信，如果你足够担心，你就能改变现实。你被教导有志者事竟成，但这不仅是一个危险的半真半假的话。你可以希望你的婚礼不下雨，但天气不在乎你的愿望。试图控制不可控制的是疯狂的定义，而这正是大多数人生活的方式，与重力对抗，对着风暴尖叫。这种徒劳的抵抗耗尽你的生命力，让你变得痛苦、怨恨和无能为力。未受训练的心灵在意识到他不在世界的指挥位置时会恐慌，但斯多葛主义者从中看到了解放的机会。为了将其可视化，使用弓箭手的隐喻。弓箭手对他的准备有完全的控制，弓的选择、弦的张力、他的姿势、他的呼吸和射击的确切时刻，所有这些都属于他，这是他的主权范围。然而，在箭离开弓的那一刻，结果不再属于他。一阵突然的风可能会使箭偏离，或者目标可能会移动。如果弓箭手将他的幸福和个人价值仅仅与击中目标、外部结果挂钩，他将是风的奴隶。如果他将他的价值与射击的质量、内部过程挂钩，他将是无敌的。你必须在你生活的所有领域成为这个弓箭手。你的工作是做尽可能最好的演示，但客户的决定不是你的。你的责任是做一个有爱心且正直的伴侣，但对方的回报或忠诚不在你的指挥之下。通过强迫性的关注过程，关注你所做的、想的和决定的，你剥夺了世界伤害你的力量。如果目标被击中，很好；如果没有，你知道你已经以卓越的方式做了你力所能及的一切。当你知道你无可挑剔地照顾了你的部分时，就没有后悔或焦虑的空间。痛苦只存在于你控制的和你想控制的之间的空间里。这种实践要求发展一种选择性冷漠，并不是说你什么都不在乎，你在乎的很深，但只在乎属于你的东西。对于所有其他东西，名誉、财富、健康、未来，你采取一种超然接受的姿态。它们是优先的无关紧要之物，拥有它们很好，但它们不定义你是谁。如果你明天失去你的钱，那是一个外部事件，它不会减少你是贤惠、勇敢或明智的能力。当你内化这一点时，对失去的恐惧就消失了。你变得危险的自由，因为世界没有任何东西可以威胁从你那里夺走对你的尤代莫尼亚是幸福至关重要的东西。要明白这种区别不是被动，它是能量的最高聚焦。通过停止浪费力量，试图改变天气或人，你将你100%的资源重新导向你自己的行动和反应。你变得无限更有效率，因为你没有在泄露能量。你的头脑变成一道激光，聚焦在现在可以做的事情上。当其他人因为抱怨问题而瘫痪时，你已经在你的权力范围内执行尽可能最好的反应。这就是真正的父权。确切地知道世界在哪里结束，你在哪里开始。这一点的结论是征服情感上的刀枪不入。当你掌握了控制的二分法，你就变得不可触及。侮辱打不到你，因为那是别人的意见，外部。失败不会摧毁你，因为它只是一个结果，外部。你生活在你自己的理性意志的堡垒内，受到保护。你可以走过地狱，并且仍然保持你的平静，因为你的平静不来自环境，而来自你对你头脑中发生的事情的无可挑剔的管理。你是你微观世界的君主，而这是唯一重要的事情。第三把钥匙是你城堡的道德支柱。理解美德是唯一真正的善。现代世界制约你去重视那些不是真正善的商品，豪车、大房子、名声、权力。你学会了用你拥有的东西，而不是你是谁来衡量你的成功。但斯多葛派提醒我们一个残酷的真理：
所有既可以用于善也可以用于恶的东西本身都不是一种善。钱可以资助一家医院或一场战争，智力可以治愈疾病或制造武器，这些东西是中性的，唯一本质上是好的，永远不能用于恶的东西是美德、智慧、正义、勇气和节制。这里的内部冲突是你对地位和社会验证的深刻需求。你害怕如果你没有同龄人展示的物质成就，你就会变得更少。你为了利润牺牲你的正直，为了受欢迎牺牲你的平静，为了生产力牺牲你的健康。你分期出卖你的灵魂，用你性格的纯金交换外观的廉价塑料。这种交换是你感觉欺诈的原因。在内心深处，你知道如果拿走你拥有的一切，你是谁就所剩无几。这种不安全感困扰着你，因为你的基础建立在流沙之上。想想舞台上的演员的隐喻，生活是一部由其他人命运自然写的戏剧。有些人被赋予国王的角色，其他人被赋予乞丐的角色。大多数人相信扮演国王的演员比扮演乞丐的演员更好或更快乐，但一个好演员知道价值不在于角色，而在于表演。一个演员可以平庸地扮演国王并被遗忘，另一个可以用如此多的灵魂和卓越扮演乞丐，以至于获得最雷鸣般的掌声。在生活中，不论你是富还是穷，老板还是员工都不重要，重要的是你以多大的尊严、诚实和勇气扮演在这个时刻给你的角色。通过采纳美德作为唯一的善，你从比较的奴役中解放出来。如果你的邻居有一辆更好的车，这对你的幸福是无关紧要的，因为车是一个无关紧要之物。但如果你的邻居比你更诚实、更耐心或更公正，那么是的，你有东西去嫉妒和效仿。你改变了比赛的比分牌，你停止为了资源竞争，开始为了性格竞争。这个游戏的美妙之处在于它是完全内部的，没有人能阻止你变得贤惠。你可以在监狱里勇敢，在贫穷中公正，在疾病中明智。你繁荣的能力变得对环境免疫，这也意味着坏不是发生在你身上的事儿，而是你做错的事儿。被解雇不是一种恶，它是一个不舒服的无关紧要之物。真正的恶是偷窃、撒谎、懦弱或残忍。当你明白唯一的真正伤害是你通过恶习和无知对自己灵魂造成的伤害时，你就失去了对世界的恐惧。别人能对你做什么？他们可以伤害你的身体，偷走你的钱，玷污你的名誉，但他们不能强迫你成为一个坏人。他们不能触碰你的美德，除非你自愿交出它。这把钥匙带我们进入一种彻底正直的生活。你做正确的事，不是因为有人在看，或者因为你会得到奖励，而是因为做正确的事本身就是奖励。这是与你的理性本质对齐。那种知道你没有背叛你的原则，而把头放在枕头上的心灵平静是无价的。这是没有腐败的亿万富翁能买到的睡眠。你与自己建立声誉，而这种自信是真正自尊的基础。你知道你是可靠的、强大的和有价值的，不是因为银行这么说，而是因为你的行动每天都在证明。以承诺将性格置于一切之上来结束这一点。在每一个决定中，问自己，这会让我变得更富有还是更贤惠？如果选择是在容易的利润和你的正直之间，选择正直，利润可能会消失，性格上的污点会留下。通过重视美德作为唯一的最高善，你变得不可腐蚀。在一个为了任何价格出卖自己的世界里，你成为稳定的灯塔。而这种道德力量是一个人类可以穿戴的最闪亮和不可穿透的盔甲。第4把钥匙是感知的最高转变，命运之爱 amorphity， 或对命运的热爱，不仅仅是顺从，不是咬紧牙关忍受发生的事儿，而是热情的拥抱发生的事，就好像你确切地选择了那件事。大多数人生活在对现实的不断抵抗中，抱怨每一个障碍，为每一个困难哭泣。这种受害者姿态是一种毒药，将可管理的挑战转化为无法忍受的痛苦。当你问为什么这发生在我身上时，你是在宣称自己软弱且无力应对生活。你正在拒绝宇宙交给你去工作的材料。
内部冲突是你幼稚的期望，即生活应该根据你的条款变得容易和公平。当事情变得错误时，你的第一反应是否认和愤怒。这不应该发生，你想，但它正在发生。在精神上，与继承事实对抗是能量的浪费。这就像对雨尖叫，让它停下来。斯多葛派明白现实是至高无上的，唯一的变量是你对它的态度。与其希望一个不同的现实，你应该学会爱现实本身呈现的样子，带着它所有锋利的边缘和不完美。想象火的隐喻，马可·奥勒留曾精彩地使用过。一根小蜡烛会被风吹灭，但一堆旺火以风为食。你扔进大火的一切，木头、纸、垃圾，甚至是腐烂的东西，都被消耗并转化为更多的火、更多的热和更多的光。你的头脑应该是这把火。障碍不是阻挡道路的东西，障碍就是道路。疾病是训练耐心和坚韧的机会，经济损失是训练简单和超然的机会，敌人是训练理解和宽恕的机会。在斯多葛智慧的熔炉中，没有什么是被浪费的。练习命运之爱是最终的精神炼金术。你拿走困难环境的铅，把它变成个人成长的金。当坏事发生时，你的立即反应应该是太好了，这正是我变强所需要的。这迷惑了你的敌人，并解除了命运的武装。世界怎么能伤害一个利用痛苦作为燃料的人？生活怎么能击败一个感谢困难的人？你变得反脆弱。混乱不仅没有打碎你，反而让你变得更好。你不再害怕未来，因为你知道无论发生什么，你都会利用那件事对你有利。这种彻底的感恩要求你放弃事情会变好的希望，并开始爱事情本来的样子。停止在冬天等待夏天，爱寒冷，学会在冰的严酷中找到美。如果你被困在交通中，不要希望在家。爱你是获得的额外时间来听有声书或在沉默中反思。如果你失去了工作，不要哀叹，爱这一夜空白和重新发明自己的机会。这是一种面对生活的积极且肯定的姿态。你对宇宙送给你的每一件事说是，毫不犹豫。这把钥匙消除了运气不好的概念。一切都是工作材料。木匠不抱怨木头硬，他加工它；拳击手不抱怨对手强，他战斗。你是你生活的工匠，而事件只是原材料。有些材料比其他材料更难雕刻，但雕塑家的技能在石头的难度中显露。不要祈求更轻的负荷，祈求更强壮的肩膀。而且不仅仅是这样，还要感谢这个重量，因为正是它建立了你的精神肌肉。命运之爱的实际结果是一种不可动摇的快乐。你永远不会措手不及，永远不会感到受委屈。你明白发生的一切对于存在的复杂网络和你自己的进化都是必要的。通过拥抱你的命运，你与事物的自然秩序对齐。你不再是一个与河流的流动对抗的孤立碎片，而变成河流本身，带着力量和目的流向大海。这是人类意志与普遍现实之间的最终和解。以一个力量宣言结束这一点。从今天起，你不忍受你的生活，你庆祝它的全部。你不编辑你的存在，已经保留愉快的部分。你拥抱完整的包裹。痛苦、失去和挑战不是系统中的错误，它们是功能。而你作为一个正在训练的斯多葛大师，确切地知道如何操作这个系统，以从现实的每一个像素中提取智慧。第5把也是最后一把钥匙，是通过绝对聚焦于当下对时间的征服。焦虑是一种未来的疾病，内疚和后悔是过去的疾病。犹带莫尼亚式的幸福、贤惠的行动和真实的生活只存在于一个地方。现在，大多数人像幽灵一样生活，困扰着过去或投射在想象的未来中。而当下的时刻，他们唯一真正拥有的不知不觉的流逝。你在晚餐时想着明天的工作，在工作中想着昨天的休息。你从未在你的身体所在的地方。这种断开是你慢性不满足和感觉生活过得太快的根源。内部冲突是头脑无法着陆的无能。你的头脑是一只从树枝跳到树枝的猴子，对当前时刻的沉默感到恐惧。你使用强迫性计划或怀旧的反刍作为逃避机制，以不面对直接的现实，
但塞内卡警告过我们，当我们推迟生活时，生活就过去了。你生活在草稿模式中，认为真实的生活将在你有更多钱，当你退休，当孩子们长大时开始。但生活不是排练，它是现场表演，且正在这一秒发生。你花在担心未来上的每一个时钟滴答声，都是你自愿杀死的生命碎片。使用外科医生在关键手术中的隐喻，外科医生不能想他昨天做的手术，也不能想他明天要吃的晚餐。如果他的思想游荡1秒钟，病人就会死。他必须处于超聚焦状态，只有当前的切口、当前的血管和手的当前移动存在。你的生活就是这种持续的手术。内在城堡有指向今天打开的大门。过去已死且实化，未来是一团不确定的雾。你能控制、塑造和生活的唯一东西是现在的毫秒。活在当下不是不负责任的享乐主义，它是战略性的正念，它是集中你所有的智力、你的美德和你的行动能力在你面前的任务上，无论它有多小。如果你在洗碗，就像那是你生命中最重要的任务一样洗碗。如果你在和你的孩子玩，就100%在那里，没有手机，没有分心。卓越是一种建立在关注当下细节上的习惯。当你将注意力压缩在当下时，焦虑消失了，因为焦虑需要未来才能生存。在现在，通常你很好，你在呼吸，你活着，你有能力。只有当你试图同时把过去和未来背在背上时，世界的重量才变得无法忍受。这种实践也带来了死亡，以此 memento mori 的紧迫感，对死亡的记忆。知道这一刻可能是最后一刻，并不是病态的，它是赋予生命的。这清除了琐碎。如果这是你的最后一天，你会花时间在互联网上争吵或担心别人的意见吗？当然不会。你会专注于本质的、真实的、充满爱的东西，带着有限性的意识活在当下，给每一个行动一种神圣的分量和美丽。你停止消磨时间，并开始品味时间，在生活结束前提取它的骨髓。通过掌握当下，你扩展了时间。带着正念生活的一天，比在自动驾驶仪上生活的1年更有价值。长寿不是以年衡量的，而是以真实存在的时刻衡量的。你发现幸福不是你在前面希望达到的东西，它此时此地就可用，在你当前生活的贤惠执行中。城堡是一砖一瓦，时刻时刻的建造的。你不需要今天解决你的一生，你只需要带着尊严过好这一刻，然后下一个，然后下一个。这一点和这个编号旅程的结论是从时间顺序的重量中解放出来。你扔掉昨天的沉重行李和明天的瘫痪焦虑，你变得轻盈敏捷和专注，你的头脑变成一把精准切割现实的锋利刀片。你最终明白，好生活不是日子的总和，而是你在每一天中存在的质量。你不再是时间的囚徒，你是时刻的主人，而在时刻中，在当下的永恒中，你是无敌的。既然你拥有了5把钥匙，新定义、控制、价值、命运之爱和当下，你就拥有了你内在城堡的完整蓝图。但蓝图不是房子，没有行动的知识只是智力上的虚荣。建设从视频结束时开始，而粘合这些石头的灰浆是你对实践的日常且无情的承诺。哲学不是你说的，而是当暴风雨来临时你做的。既然你拥有了你精神堡垒的详细地图，建设的责任完全落在你的肩上。贫瘠的知识没有日常生活中实际和流汗的应用，仅仅是另一种斯多葛派会深刻蔑视的智力虚荣形式。不要允许这个视频仅仅成为另一个被消费并在你数字日常的浩瀚中被遗忘的内容，让它成为你历史的转折点。如果你决定放弃受害者的姿态并接管你生活的指挥权，现在就留下你的点赞。不要把它看作互联网指标，而是看作对你新身份的信任投票。通过订阅频道，你不仅是在关注一个创作者，你是在加入一个选择了力量而非安逸的头脑军团，确保你将拥有未来战斗所需的战略支持。为了与你自己达成这个契约，并将这种抽象的意图转化为具体的现实，我要求你做一个公开的权利宣言。世界充满了在沉默中希望改变的人，但真正的转变要求有勇气表明立场。现在去评论区写下这句话：我的幸福是我的责任。
通过输入这些词，你不仅仅是在与算法互动，你正在你存在的地面上定下一根桩子，并确认从今天起，你的内心平静不再是可协商的。让这句话作为一个持续的提醒，一个心理锚点，用于混乱试图推倒你的墙壁的时刻。让这个公开承诺成为在你不可动摇的内在城堡建设中安放的第一块砖。最后，如果你坚持到了这最后一秒，你已经证明了你拥有一种罕见的纪律，将自己与大多数在半路放弃的人区分开来。通过评论，我留到了最后来荣耀这种坚韧，以便我可以认出谁是这个社区中真正的自我建筑师。并记住，不被分享的智慧会死亡。如果你认识某个正在受苦、迷失在对空虚快乐的不断追求中的人，与那个人分享这个视频，不是作为一个说教，而是作为一种慷慨和服务的行为，向他提供你刚刚收到的同样的自由工具。现在，训练结束了，真实生活开始了。点击出现在你屏幕上的播放列表，以继续你的精神装甲，或者站起来，带着终于找到钥匙的人的主权去生活。门是开着的。